走啊，下去玩，快换，快换了，走。哎呀，不换，为什么呀？走啊，多好玩啊！快下水去玩。何美，都是为了你我才包场的，你开心一点嘛。我现在怎么高兴得起来嘛？你先别想那么多，既来之则安之，咱们先玩个痛快嘛。哼哼哼，你就想明天就是世界末日，今天你要不挑战一下人生极限，多亏啊！ 我，冯光好嘞，赶紧下来痛快呀！对呀，走了，走了。好了，杨旭哥，你们自己玩吧。哎，别过来！别过来！有些事情因为是好朋友，不必说破，无需多言。也许不能给你带来更多幸福，但只要有我们在，就不会让你更加难过。 先去找何美玩呢。谢谢你，我们下去。没事儿。师傅，谢谢你。哎，谢谢你帮我包肠二条。小意思啊。彪哥，谢谢你。